站好，我没有那么矮。这新闻真的太可怕了，真的。你要怎么样我？怎么样我？一二三。你最近一次煮菜有没有煮菜给就是心仪的对象？我今天就在我喜欢的对象下厨啊。那有没有？我做过最浪漫的事，你做过最浪漫的事情是什么？给我点 idea。最浪漫，因为有很多事情都做了，但是不知道是不是最浪漫。你想想看啊，我存在就是一个浪漫。这是在告白吗？哦，全世界我只看见你的视线，你的一切。有人问，可以跟你一起合唱歌吗？可以啊，你要唱什么？绑架一起。这首歌大概只唱过一次而已。哇，这首歌很高哎。我终究还是失去你，学会了我自己，这真实的表情，何必绑架爱情，何必害怕分离，外表的苍蝇，心是否在一起，何必绑架爱情，何必自作聪明，说着善意的谎言，陷入恶性循环里，太勉强又何必？拖什么拖啊？相机我看过了，我说那个啦，相机。相机都看过，例如那个胸二头肌啊，家里的发电机啊。每次跟他练都会把我操的不要不要。今天很累了。你要摸摸看吗？来啊来啊，波姐不露脸的。不要从里面，你从这里就可以了。从里面。哇，怎么样怎么样，波罗姐有感觉，硬硬的，非常硬，非常硬。这是你最硬的地方吗？没有，最硬的地方是我的脾气。这新闻真的太可怕了。手指爱心最纯的。